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童话时光。今天我们要跟大家分享《逗乐的公仔》跟《逗乐猫》的两款玩具。哇，这个是《逗乐的公仔》，一个毛绒的公仔，非常的舒服，抱起来。而且我们的小逗乐穿着一条背带裤，哎呦，好帅呀，酷酷的哈。这是小逗乐的公仔，一个毛绒公仔，抱起来超级舒服。然后这是我们的逗乐抱枕，也是一个毛绒抱枕，非常的舒服，抱起来。而且它这里有条拉链，我们如果这个把它弄到脏了的话，我们还可以把它拆出来洗哦。这就是这个黄色的逗乐的套，就是抱枕套。哎呀，设计的真方便。嘿，我们一个是逗乐公仔，一个是逗乐抱枕，我们要不要来一个小竞赛呀？所以说你想来什么小竞赛？不如我来背首古诗，可以呀、啊？那我也可以背古诗呢。那就我先来吧，我来一首《春晓》，孟浩然的《春晓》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哇，好棒好棒，你背得这么棒，那我要背一首什么呢？我来一首《锄禾》。悯农，李绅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哈哈，我们两个都很棒，是吧？没错，我们特别棒，我们背古诗背得挺好吧？小朋友们，我们大家一起来背古诗哦，学习更多的古诗吧。好了，那我们这一期逗乐分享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哟，拜拜。